动画系列。雪橇犬的悲惨命运。冬天到了，大雪很快便将整个大地覆盖成一片白色，雪城又到了旅游旺季，而这里最受欢迎的项目就是狗拉雪橇。因此每年冬季来临之前，这里的人们就会收购大量的雪橇犬。喂，小子，你是怎么来到这里的？我的主人让我陪陪他的朋友，可是为什么这么久了主人还不来接我啊？你这个傻蛋，你这是被主人卖到这里了。不可能，我的主人是不会卖掉我的，他很爱我的。都到这里了，你怎么还那么天真无知呢？看你背的货真不少啊。货是背的不少，只是有些狗还没调教好，想让他们老老实实的拉雪橇还得先训练一下。对于训练狗拉雪橇，我还是有经验的。哦，这个家伙不错，身强体壮，这只狗我要了。爸的身体状况的确不错，不过他的脾气也是这些狗里面最大的，想让他乖乖的拉雪橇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是吗？还没有我调教不出来的狗呢。还真能叫啊，这样可不好。麦克拎起了一根木棍，他伸手将笼子门打开了。巴尔见后急忙往外钻，可他刚钻出笼子，麦克便拿起棍子朝他狠狠地打去。巴尔一下子被打翻在地。一旁笼子里的泰瑞见后大惊，他惊恐地看着麦克挥动棍子，一下一下狠狠地打着巴尔。泰瑞显得非常恐惧，他缩到笼子角落里不停地发抖，倒在地上的巴尔蜷缩在那里，眼神涣散。麦克拎着棍子看着他，巴尔的眼神不停地躲闪着麦克的目光，他的眼神透着恐惧。我说过，我教训狗是很有一套的，只有让他怕你，他才会乖乖地听你的话。你的方法足够驯服一匹野马啊，麦克，你再看看还需要哪只狗。这只狗我要了，它已经被吓破胆了，不需要我教训它，已经能够乖乖听话的。好吧，你喜欢的都卖给你。嗯。这里的狗有的温顺听话，有的则大吼大叫，但是到最后，它们都会乖乖地听从新主人的指令，因为人类的棍棒教训深深地进入到了它们的心里。如果不服从，那结果便是被活活打死。竟然还敢反抗，这样的狗留着也没用。它受重伤好像死掉了，天哪，真是太可怕了。是啊，那个人下手太狠了，我上次也吃过他的亏，如果把他惹恼了可不是闹着玩的，最好他说什么我们就照做就好。嗯，好的。麦克，你把他打成重伤了，之后可能不能替你工作了。管他重不重伤，不就是一只狗吗？对于不听话的，我都会好好教训一下的。我就是要杀鸡儆猴。看到没有？那些家伙见到刚才的那一幕后，已经不敢不听话了。说着，他走了过去，将雪橇套在那四只狗的身上。他们老老实实的都没有反抗。麦克，你准备让这几只狗拉雪橇载游客吗？是啊。可这四只狗里只有洛基以前拉过雪橇，其他的狗都是第一次拉雪橇，难道你就不怕出意外吗？我这也是没办法，前一阵子那场狗瘟让我的雪橇犬死得只剩下洛基了，现在是旅游旺季，耽误一天那可就损失好多钱呢。可这三只狗能行吗？万一他们闹起了情绪，可就糟了。你放心好了，他们不敢。说着，麦克上了雪橇，然后挥动一下皮鞭，四只狗拉着雪橇飞快地跑了起来。
麦克果然是训狗的好手啊，那几只狗竟然这么听话，第一次拉雪橇竟然就拉得这么顺利。初次长时间在雪地奔跑的泰瑞非常不适应，他的脚趾缝里结了冰，尖锐的冰扎得他非常难受。怎么了？是不是脚趾头上结冰了？扎得不舒服呢？是啊，脚趾头扎得好痛啊。我也是啊，我的脚趾实在是太痛了。你们将脚趾缝里的冰用牙齿啃掉，就会好受一些的。那三只雪橇犬听后点了点头，然后开始用牙齿啃咬着脚趾缝里的冰。哎呀，这样一来果然好受了许多，你可真有办法呀。以后你们在雪地里生活久了，就会学到很多生存的方法了。在雪地里生活久了，难道以后我们每天都要在这种环境下过日子？当然了，整个冬天我们都会在这冰天雪地里拉雪橇，不过最危险的还是在河里的冰层上奔跑，如果稍有不慎，那可就危险了。这时候，麦克带着几位游客走了过来，他们上了雪橇。放心好了，我的这些雪橇犬跑得很快，你们绝对满意。走啊！在旅游旺季的时候，这些雪橇犬能休息的时间实在是少得可怜，有时候甚至连进食的时间都没有。吃吧，赶快吃点东西，一会儿旅游团就要来了。哎呀，怎么搞的？这东西这么硬，要如何下咽呢？是啊，这些东西干巴巴的，要是有点水该有多好啊。不要挑三拣四了，赶快吃吧，一会儿可就没时间吃了。如果你想喝水的话，那就吃点雪，这东西可以解渴。说着，他张嘴从地上咬了几口雪，其他的三只狗也开始吃起了地上的雪。泰瑞使劲将嘴里的食物咽下。这日子过得实在是太苦了，过去和主人在一起的时候，可从来没吃过这么难吃的东西。对呀，我实在是咽不下去。吃不下去也得吃，只要肚子里有东西才会有力气。要知道一会儿我们可就要开始拉雪橇了，一旦拉起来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停下来，那时候没力气可就糟了，不但会拖累同伴，搞不好还会被主人暴打一顿呢。你们这些贪吃的家伙，不要吃了，客人来了。说完，他带着游客坐上雪橇，开始飞奔起来。麦克带着一批批游客不停地在雪地上奔跑。当他们再一次回到游客聚集区时，雪橇犬们已经累得精疲力竭。好累啊，我真是跑不动了。我也跑不动了，什么时候才能停下来啊？早着呢，我们一直得拉到天完全黑了才能休息，所以我让你们多吃食物补充体力。唉，游客怎么又来了？这些狗跑得快又安全吗？你们放心好了，我的这些狗跑得又快又稳，绝对安全。爸爸，你看，这些狗狗怎么都趴在地上不动啊？他们这是怎么了？看上去挺疲劳的。不会的，放心，他们有的是力气。哼，快给我起来，我们要出发了。太棒了，真是太好玩了。哎呀，我们怎么又被超过去了？跑快点啊。是啊，你不是说你的这些雪橇犬跑得很快吗？怎么那么容易就被别人超过呢？这些家伙在偷懒，没有用尽全力，不要紧的，我让他们提起速度跑起来。快跑起来，你们这些家伙给我快点儿！怎么样，现在速度快了吧？这些家伙不挨打就跑不快。快狗狗，你们用力跑啊，跑快点就不会挨打了。四只雪橇犬用尽全力地跑着，尼克已经到了极限，突然他脚底一滑，一下子侧身倒下。他一倒下，直接将其他的三只狗拉倒，雪橇由于惯性直接向前冲，一下子撞到了尼克，然后将其挤到一棵树上。尼克惨叫一声，他的腿被挤断，他痛苦地在那里挣扎着。妈妈，我好怕。
孩子，不要害怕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你的雪橇这是怎么回事？差点摔着我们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累啊，真是太累了，我觉得自己的腿像是断了一样。我的脚好痛啊，一走路就痛，还有我的肩膀被撞得好疼啊。对了，也不知道尼克他怎么样了，他当时可伤得不轻啊。尼克他可能会被卖掉的。这怎么可能？尼克的腿断了，即使养好了也没有办法再拉雪橇了。对于主人来说，这样的狗养着也是没用，不如就卖给狗摊的。难道这就是我们的命运？我们辛辛苦苦为他出力，但最终却只能落得这样悲惨的下场。我们每天都进行如此高能量的消耗，如果得不到充足休息的话，总有一天会像尼克那样体力不支倒下的，那时候我们的下场也是会不妙的。所以你们得学会保护自己，有东西吃时一定要快吃饱，不要挑食的。第二天，尼克的身影果然没有出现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只新来的狗吉姆，他们又继续开始了辛劳的一天。我的脚好痛啊，它都没有知觉了。泰瑞，你一定要小心啊，大家放慢一下速度，让泰瑞缓一下。快，你们这些懒家伙怎么又放慢速度了？快给我跑起来，加快速度。好痛啊。哎呀，吉姆别跑太快，泰瑞他快撑不住了。不好，是下坡，快减速。可是吉姆丝毫没有减速的意思，四只狗拉着雪橇飞快地下着坡，泰瑞终于跟不上速度，他一下子摔倒在地，被拖着一直到了坡底才停了下来，山坡上留下了一道红红的血痕。坡底，泰瑞浑身是血地躺在那里，泰瑞就这样失去了性命。洛基和巴尔伤心地看着他，虽然洛基和巴尔这次存活了下来，但是等待他们的又会是什么呢？只要这种旅游项目还存在，这些雪橇犬命运将是无穷无尽的悲惨循环，这也是人们需要深深思考的。智救小狼。哎呀，我家的小羊羔怎么又少了一只？你丢了几只小羊啊？两只，三天时间竟然有两只小羊莫名其妙地失踪了。我家前几天也有一只羊不见了，你说会不会是有偷羊贼潜入了我们村子？应该不会吧，最近我们村子里也没有陌生人来呀。该不会是山林里的野兽闯进我们村子里，将他们给偷走了吧？村子里最近接二连三地发生羊羔神秘失踪事件，有经验的猎人阿布断定，附近山林里一定是出现了狼。于是，村子里组织了一支捕猎队进山追剿。阿布，我们找了这么久，连一根狼毛都没看到，你真的确定山林里有狼吗？当然，我是不会看错的，村子里失踪的那些羊羔肯定是被狼叼走的，而那只狼就在这片山林里。你们快看，那里有个洞。走，我们过去看看。打开手电筒，看看里面的情况。嘿，狼，这里面有一只小狼。它应该还没有满月，母狼呢？母狼去哪儿了？母狼应该是外出觅食了。说着，他探身进洞，将小狼拎了出来，放到了地上。小狼吓得瑟瑟发抖，瞪着小眼睛惊恐地看着众人。你看，这小家伙吓坏了，看上去好可怜呐。哼，可怜？你竟然还会可怜一只狼？这家伙长大后也会是一只偷羊贼，不如趁现在结束了他的性命。别杀他。啊？为什么呀？如果我们杀了他，母狼回来看到后会嗅着气味找到我们村子，疯狂报复的。那怎么办啊？不如我们埋伏在这里，等母狼回来，然后将它处理掉。嗯，
这主意不错，有小狼在这里，不怕他不回来。我们这一路已经留下了气味，狡猾的狼肯定会觉察到我们的，他绝不会轻易回来的，哪怕自己的孩子还在这里。阿布，那你有什么好办法吗？当然有了，我们把这只小狼带回村子里当做人质，那样不愁母狼不来送死。这和我们埋伏在这里等母狼回来有什么区别啊？如果说母狼嗅到了我们的气味不敢回来的话，那他又怎么敢闯进村子里救小狼呢？这你就不懂了，狼不但狡猾，而且还非常有耐心，他会用很长的时间来试探是否有危险。我们在这里能一直守候很多天吗？回到了村子可就不一样了，我们可以慢慢等待机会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我明白了。就这样，阿布和村民们将小狼带回到了村子，并用一根麻绳套住他的脖子，拴在村外石灰窑旁的一根木桩上。阿布，你这个地方选得真好，四周一片开阔地，那只母狼一出现我们便能看到。没错，从现在开始我们两人一组，白天黑夜值班等待它的出现。对，我们这次一定要除掉它，以绝后患。阿布，你说那只母狼真的会找到这里吗？是的，没有会放弃自己孩子的母亲，哪怕它是一只狼。说着他朝外面看去，只见那只小狼静静地趴在那里一动也不动。突然小狼的耳朵抖动了一下，接着他兴奋地站起来朝远处的山林看去。阿布一愣，接着顺手拿起枪从窗户伸了出去。那只母狼来了。在哪儿呢？我怎么看不到它？我也看不到它，但你看小狼的表情，他明显是感觉到了什么，我猜想他一定是嗅到了自己妈妈的味道。阿布话刚说完，那只小狼便开始拼命地朝山林挣着绳子，并发出阵阵嚎叫。这时山林里传来了母狼的低吼声，小狼听到后变得安静起来。他怎么突然安静下来了？看来那只母狼要开始行动了。然而他们等了许久，那只母狼也没有出现。他怎么还没出现呢？那只母狼不会已经走掉了吧？不会的，小狼还在这里，他怎么会走掉呢？我想他一定在等待时机。等待时机？什么时机呀？不知道，这个狡猾的家伙究竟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这时候天上一块厚厚的乌云遮住了月亮，明亮的月夜转眼间变得漆黑。哎呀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我知道了，他就在等这个时候。果然，当四周陷入一片黑暗时，那只母狼闷不作声地突然从树林里窜了出来，然后一阵风似的跑向拴小狼的木桩。妈妈，妈妈，快来救我啊！不要说话，我这就救你走。说着他张嘴去咬拴小狼的麻绳。然而这时候遮住月亮的乌云被风吹开，他们一眼看到了小狼身旁的母狼。哎呀，母狼来了，他是什么时候跑来的？他想利用月亮被遮挡时的黑暗救出自己的孩子，可却没想到乌云又被风吹开了。糟糕！母狼转身朝山林跑去，就在他刚一转身的身后，砰的一声，一粒子弹击中了他刚才所在的地面。母狼飞快地逃进山林。真是个狡猾的家伙，差一点就打中了。你说他还会回来吗？他知道我们埋伏在这里，更不敢轻举妄动了。不过他也不会丢下自己的孩子不管不顾的，只要有小狼在，他一定还会回来的。然而那只小狼似乎明白自己已经成为了猎人吸引自己母亲的诱饵，于是便开始绝食。小家伙，香喷喷的牛奶来了，赶快吃点吧。怎么样，他还不吃吗？是啊，已经两天不吃不喝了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最近这几天那只母狼竟然没有露面，这只小狼是不是觉得自己被抛弃了，所以才会绝食啊？
不，他这是想用自己的性命来保护自己的母亲。啊，你的意思是这只小狼已经决定要绝食自尽了？我想是的。难道那只母狼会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孩子活活饿死吗？当然不会，那只母狼一定在想办法救他。小狼的状态已经非常差了，我想今晚母狼无论如何也会来救他，所以今晚大家都打起精神来。今晚那只母狼会来吗？我看不太可能，月亮那么亮，他不会傻到白白来送死吧。我想现在母狼的心情也是非常复杂，来救吧自己很可能会死掉，不救吧小狼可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哎，有情况，那是什么？是一只白狗啊，我还以为是母狼跑来了呢。这是谁家的狗啊，三更半夜跑出来捣乱。哎呀，那只狗发现小狼了，它不会过去攻击它吧？白狗不疾不徐地来到小狼身旁，然后竟然一卧身躺在了小狼身旁，它的身躯正好将小狼挡住。它这是在干什么啊？它不会要将小狼吃掉吧？赶紧把它赶走，它要是在这儿的话，母狼是不敢出现的。我去赶走它。喂，你这只狗赶快走开，别在这里碍手碍脚。哎呀，这只狗的目光怎么这么凶啊？哎呀，你这个家伙在咬什么？快给我住嘴，你要是把小狼咬死就糟糕了。然而当阿佑距离白狗四五米远的地方突然停住了脚步，那只白狗咬的并不是小狼，而是他身上的麻绳，而那只小狼也正在大口大口地吃着白狗的奶。啊，他在咬麻绳，狼崽子在吃他的奶，他不是狗，是狼，快快开枪啊。什么？那只白狗是狼？不行，他离那只狼太近了，会误伤到他的。这时候麻绳被咬断，那只白狗叼起小狼崽飞快地逃进树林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那只白狗怎会是一只狼呢？没错，一开始我看到它的眼神就感觉不对劲，狗的眼神怎么可能那么凶狠？可是这只小狼的母亲明明是一只灰狼啊，怎么会突然变得一身白了呢？是啊，只听说过北极有白狼，我们这里可从来没听说过有白狼啊。这里面一定有蹊跷，走，我们去拴小狼那里看看。在手电筒光的照射下，阿布看到了木桩前的草叶上铺了一层白白的石灰。这是什么？石灰，我终于搞明白了，这真是一只狡猾的狼，它钻进石灰窑里蹭了一身的生石灰，乔装打扮成一只狗蒙骗了我们的眼睛，救出了它的孩子。原来如此啊，这真是一只勇敢而又聪明的母狼。傻孩子，你干嘛要绝食啊？瞧你现在瘦的皮包骨的，可怜的孩子。妈妈，我不想你为了我而中了猎人的埋伏。谢谢你孩子，现在你我都安全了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、培育优秀僧才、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。20多年来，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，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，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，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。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，让大众接触佛法，明白因果业报观念，才能断恶修善，改善命运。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，学习佛法，才能离苦得乐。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。为了护持佛法永续，利益更多众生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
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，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，润泽群生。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，50444468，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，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0号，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，0398993190，传真0398987870398987，0398987870398987。新逢观世音菩萨殊胜功德日，善行与恶行成100万倍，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特举办八关斋戒暨礼拜大悲忏法会，恭请广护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。日期9月13日星期二，时间上午8点半开始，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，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二段20号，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986，0398986866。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疫情期间参与共修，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诚征义工，联络电话06-271-6616或06-271-6612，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二段345号。